世界杯的火热还未消失殆尽，法国大巴黎举起大力神杯的情景还历历在目。中国的亿万球迷就有幸能够随着2018法国超级杯在家门口相遇内马尔、迪玛利亚、布冯等世界级足球巨星，一睹其王者风采。临近世界杯的时间，又有着多名参与了世界杯的足球巨星，所以在大多数球迷们的眼中，2018法国超级杯也是世界杯的分赛场。球迷们的热情和期待导致本次比赛一票难求。然而在今年借助世界杯这个超级 IP 大玩体育营销的品牌商却在此时没有了后文，却竟看到位在世界杯期间凑热闹的百岁山屹立在此次比赛赞助商的名单之列。未曾想百岁山或许才是世界杯最后的广告赢家。百岁山为何是世界杯最后的广告赢家？今年世界杯期间，意大利尤文图斯俱乐部有意买入 C 罗还未官宣时，此事件就已被各大媒体炒得沸沸扬扬。而当 C 罗入会尤文图斯正式对外公布时，一场新闻发布会就将 C 罗的热度彻底燃爆，几乎抢了世界杯的热度。在 C 罗转会尤文图斯还处于整个体坛处于最热议的话题时，一个由中国生长起来的国际品牌再次映入社会大众的视野。这个具有良好形象和独特气质的品牌一夜之间被 C 罗两个多亿的粉丝广泛关注和传播。这个品牌就是水中贵族11百岁山。 C 罗的许多粉丝打趣称爱 C 罗就喝百岁山，这一切都源于 C 罗正式入会尤文发布会上 C 罗的一个细节，就是 C 罗拿着手中的一瓶百岁山在认真端详之后并饮用。所以在之后的几天中，关于百岁山和 C 罗之间的关系就有了各种猜想。有人说 C 罗要代言百岁山，有人说百岁山赞助了这场发布会等等。总之这个自带流量的百岁山确实是又火了一把。百岁山为何与尤文图斯合作？其实百岁山出现在 C 罗转会尤文图斯的发布会上并不奇怪，因为百岁山在2017年就已经是尤文图斯的全球合作伙伴。但是大多数人都难以理解为何从来不找代言人的百岁山会在2017年变了性子选择与尤文图斯合作。应用水或者说快消行业的资深人士都知道，百岁山近年来的市场表现极佳，其幕后团队也早就开始了品牌国际化的布局，比如合作中国网球公开赛、澳大利亚网球公开赛、世界互联网大会等国际赛事和国际论坛。这每一项举措都将自身的品牌形象与全球媒体的市值紧紧相连，其中被百岁山幕后团队奉行了数十年的体育营销，更是将百岁山水种健康安全的特性潜移默化的植入消费者心中。来自于地层深处岩石层缝隙中的百岁山水是稀缺的偏硅酸型饮用天然矿泉水，且因其水源深深藏于岩石层，所以有着岩层的天然保护屏障。而像盯着奥林匹克精神的体育运动无国界，亦被各国大众所接受，且从体育转化而来的消费者对品牌的粘性更强，消费能力更高。所以百岁山合作各高端赛事更能将产品的饮用的场景植入，传达品牌中健康的特性，收获既忠诚又高品质的消费者。现如今百岁山的意大利工厂已经顺利投产，已是我国真正意义上第一家在海外设立水源地的企业。也许百岁山选择与尤文图斯合作也与百岁山的意大利工厂有一定关系，但总体来看，尤文图斯的贵族球队风格与水中贵族的调性还是非常匹配。百岁山与法超相互选择，从今年法超球星的阵容及比赛的级别来看，深圳首次举办此类高规格的足球赛事，无论从比赛的硬件设施、安保工作还是其他各项服务工作，都得到了政府相关部门的高度重视和支持。作为赛事的主办方，对球星的用水有着极高的要求。作为一个持续坚守多年体育营销、结缘各种高端赛事并具有多年丰富经验的百岁山而言，被该场赛事所看中，两者的合作一切都是水到渠成。
从法超落户深圳到8月4日的开战，法超的每一项进度都撩拨着球迷的心。赛前内马尔、迪玛利亚、蒂亚戈等重量级球星的陆续现身，带给了中国球迷阵阵惊喜。然而作为球迷的身份之外，最令我惊喜或许还是这个幕后团队极具慧眼的水中贵族百岁山。如此要说世界杯广告的最后赢家不是百岁山，真的很难。